就这儿了。红海滩黑颈鹤栖息地，观赏时间4至9月。只要运气好，还能看到黑颈鹤。到家了，希望这里蚊子少一点。哦，我要看一下有没有信号啊！啊，太好了，移动电信都有。今晚住这儿了，爱咋咋地。好像没人。刚才我路过的时候，这是条蛇呀，还是个绳子？黑白的。我去，这个绳子也太像蛇了吧？感觉像那银环蛇。今晚就住这儿了，看平不平？还行，挺平的。打支撑，看一下地形。锁子门呢？不然还可以到上面去观摩一下。这一片湿地，估计晚上蚊子会比较多。现在还好，我正好停在这个房子旁边，还能挡挡风啥的。啊，今天太阳不错。妞儿，来下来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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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阳光明媚啊！这个傻妞的脚好了，现在又可以活蹦乱跳了。妞儿，你找啥呢？跑！我看那腿，还是有点瘸。妞儿，跑了，走。今天中午我做个洋葱黄瓜炒蛋，可以了，炒成5分熟就行了。视频正在上传，拉妞都睡2觉了，妞妞睡得像小猪。收拾一下，飞个无人机，然后就出发。太阳现在可以，好多小蚊虫啊！赶紧把这个关起来啊！我鸡蛋还在这儿晒着呢，关键那个有一个鸡蛋破了，我就把这个洗了一下，现在晒干了吧？收起来。这2天风沙大，我去，玻璃水加上。用玻璃水比较多，很频繁。我把桶给你拿一下，这边没有垃圾桶，我只能这样放着了。好，下来吧，慢点啊，慢点，慢点。好，下。哎呀呵，小胖子，蚊虫多的要死。夏季专用。昨天深夜有点异响，今天就好了。
估计就是这个皮带灰尘太多，然后产生的异响。欧了。这蚊子是超级多，来用擦脚，擦脚走了啊！这蚊子太多了，整死人了。等一下，我要把这个，不然它要摔跤的。好，上，好上，跳，好，好走了啊！哎，进去一个蚊子。水泵利变，哎呀，这个声音啊！哇，好，走了。今夜我在德令哈克鲁克龙肯文化风情小镇，这得去看看。随后150米向右前方行驶，请再试。我现在进入小镇了，我这幅画，这有70年代的感觉，边设计边开发边建设边生产边发展。哦，我喜欢，这有60、70年代的风格。两边现在全是街铺，此路段全线禁止停车，违者拍照处罚，不能停车，只能开车。那这么多车停着呢？哇，这条街有点意思。备战备荒为人民，我找个地方停车。